保护令规定，纽约市政府的工作人员，主要指的是警察，如果在执法过程中发现当事人的非法身份的时候，不得向联邦移民当局去举报当事人的非法移民的身份。也就是说，这个事情是联邦政府的事情，不是你纽约市政府的事情。在纽约就有很多政客或者说纽约政府就认为非法移民给纽约的经济做了很大的贡献。你怎么看这样的另外一个极端？的确是啊，这个的确是一个大的这个课题或者是话题，就好像刚才那位听众打进来的这个电话，好像您的评论一样，也就是说呀，这些个非法移民对美国经济啊，这个贡献有多大，以及就说美国的经济本身是不是应该依赖这么一种啊这个劳动力啊来啊做一些美国人不做的这个工作，的确是啊，美国是一个富裕的社会，可是呢，目前我们正陷入经济衰退啊，这个经济下行的情况下呢，很多人失业了。那么很多人，美国人就说了，这些好的工作可能呢，反倒是让这些非法移民抢去了。但是同时呢，也有人说啊，这些非法移民啊，做的都是我们不愿意做的工作啊，就是美国人自己不愿意做的工作。那么同时呢，也为经济做出了贡献，因为的确是他们。也在交税啊，那么当然可能是非法的这个途径交税，但是呢，毕竟还交税，可能是用了一些这个啊，这么一些啊，这个假的身份，但是毕竟他是为美经济做出了贡献，这个但是呢，这也是我们这个啊大的这个辩论的其中的一个环节，因为当美国人呢觉得这个安全或尤其是工作的这么一个保障啊，没有得到保障，都流向非法移民的时候。有这样的担心，说非法移民抢了美国当地人的美国人，或者是合法在美国生活和工作的人的他们的工作，抢了他们的饭碗。但是有支持非法移民权益的人就这样说，说这些非法移民到美国来以后所做的是你美国人当地人不愿意做的最辛苦最脏付的报酬最少的工作。你怎么看这种说法？的确呀，这个的确呢是它也是一定的事实啊。你想，我们那几百万的非法移民，其实呢做的这个工作呢，是大部分这些有合法身份的或者是美国公民，不一定愿意做的工作。那譬如说是一些非常这个艰苦的这么一些啊这个劳力啊，包括啊这个农业上的这个工作呀，一些最基本的服务呀，还有这个照顾家庭啊等等，也就是说。技能比较低的这一类的工作，又苦又脏，那么的确是，那么在很多方面，就好像您刚才指出的，在纽约城，有一些这个官员说，我们呢倒过来啊，就是可以呢这个忽略他们本身的这个身份不计啊，那也就因为他我们的需要，我们有这个需要，别人不愿意做的工作，他们都承担起来了。我们再接几个电话啊，下一位是台北的陈先生，台北陈先生你好。好，大家好啊。首先哈，移民哈，就非法移民对美国社会的影响，当然是正负两方面都有啊。的确，来宾讲的也非常好。就美国的例子，有很多西南部各州的一些农场啊，一些对最辛苦、最那、最付出劳力最大的工作，都是由很多俗称老墨的那个非法移民在做，而且他们愿意很低的薪资哈，所以那些受到那些农场的欢迎。那另外以台湾的例子来讲，台湾也比较经济发展起来以来哈，最近十几二十年的也有一些所谓的非法移民，就像那个先前在外岛有所谓的劲奴，也就是大陆妹啊、大陆客啊，还有最近这些年的所谓的合法进来的，就是东南亚国家的那个外劳、外佣等等，他们合法进来，但是后来因为跟雇主相处不愉快啊，或等等原因啊，后来又逃跑来，也变成是非法移民，也造成台湾不少的社会问题。所以，但是他们也对很多的企业，尤其比较
肮脏啊辛苦的行业的台湾的企业的雇主哈、哦、也造成一些那个工作来源，也是台湾本地人不愿意做这些工作，所以这个问题恐怕也政府之间恐怕也找不到一个答案了、啊、要如何解决也、感谢，这是台北的陈先生、感谢您打电话来发表自己的观点。我们再来接一个电话，下一位是湖南的网络观众张先生。张先生你好。你好，主持人好，嘉宾好。关于这个非法移民的问题啊，我认为现在中国也是很严重的。据一个资料估计啊，在我们广东省大约有20。你不是湖南的张先生吗？是的，是的，是的。啊，大概有20多万的这个黑人呐、啊，非洲的非洲裔的，在广东，甚至有些地方。20多万。你这个数据从哪里得到的？我看了一个资料统计了，所以现在你像最近啊，越南的这个劳工啊，也慢慢进入到这个大陆来了。像这个东北吉林省啊，这个朝鲜过来的也比较多，所以中国也面临这样的问题。好，感谢湖南的张先生打电话进来发表您自己的观点。我们接着刚才的话题来谈啊，刚才我们谈到有支持非法移民权益的人，他们认为非法移民在美国对美国社会有贡献，对经济有贡献。那反对的人是担心抢了美国人的饭碗啊，有些非法移民进来以后呢，可能是加剧了一些犯罪。有人更甚至认为非法移民本身就是一种犯罪。那么现在过去历史上也曾经有过，就是总统颁布一个行政命令，对所有的非法移民一个大的赦免，叫大赦，就是让他们都变成合法的居民，然后最终呢成为美国公民。这种做法有效吗？美国政府现在应该不应该还推出一个这样的一个政策，所谓大赦的政策，来解决非法移民的问题？我们呢的确呢应该有一个这个所谓客方劳力的这么一种这个签证或者是等这样的这个法定的安排。那么当然呢这也是一个大的议题，但是我们应该有类似的一个项目啊，要不然的话这么一些这个非法移民为我们国家做出一些非常重要的啊这个贡献，或者是做出一些重要的工作的时候呢，由于他们啊这个无法啊这个没有法定的身份，可能呢受到了虐待呀，又或者呢是被迫在非常啊这个不利的条件下工作呀等等，这个对大家来说都是不利的。那么同时呢也啊这个为啊这个犯罪呢创造了这个温床，所以呢我们应该有一个客方的这么一个正式的这种安排。那如果有这样的一种做法，那有些批评这些大赦政策的人就说，那每一次这样的这种大赦，或者是说这些客工、外来务工人员的这样的一些移民的法规出台了以后，或者实行了以后，从某种程度上实际上进一步的鼓励了更多的非法移民涌入美国。这有可能，但是呢如果我们有非常清晰无误的这么一些联邦政府的这个指引的话，也就是说呢什么人符合这种所谓客方劳工的这么一种身份条件如何的话，那我们呢是能够解决一方面的问题，至少是解决这个问题的第一步。好，我们再来接几个电话。我们现场还有两位啊，江西的网络观众赵先生，赵先生你好。你们好，我不知道，就是如果说是，像民主党这样，比如对非法移民比较怀柔的政策的话，能从选民那里得到多少的支持率选票？就是如果说下一次布什的话，就是说共和党上台的话，他会不会真的在美墨边界化修一度一堵墙，然后强化他们本国的利益？先前的话，我看到听到一个湖南张先生说，中韩国人喜欢跑到中国来，好像这个不是很对的，就是说因为三八线的话它比较严，所以他们是想跑到南韩去的，但是他没办法跑，只能说去选择中国。这个我就说这么多。
好，那感谢的是江西的赵先生。赵先生提了一个就是关于美国民主党啊和共和党这两党对移民政策，实际上他想知道到底有什么样的区别。民主党和共和党在移民政策和对待非法移民这个问题上，政策上到底有哪一些重大的区别？最大的这个区别，也就是民主党和共和党，可以说呢，民主党呢，传统上呢是希望呢有一个这个更好的这么一个这个让这个移民获得国民身份的这么一个途径的啊，也就是说至少呢意识到或者呢是承认我们呢现在有1100万的这个非法移民，但是共和党认为这个就是特赦啊。行等于这个特赦，那么对于这个国家来说呢是不这个无力的，因为他们毕竟呢这些个非法移民可能是一些这个罪犯呢，因为我们没有办法这个查这清楚的知道他的这个背景啊等等，那么对国家的安全有害呀、等，所以呢现在呢我们的这个辩论呢它更多的是这个集中在这个边界的安全方面，就好像刚才那一位这个听众说到的要在这个美墨之间这个之间呢建到一堵是墙，那么但太长，所以呢你也不可能真正的建立一堵有效的这个墙阻止非法移民。许多非法移民特别是在像刚才我们谈到像亚利桑那州这样和墨西哥交界的一些地方，那个地方呢有许多人都是从墨西哥过来的一些非法移民，那么亚利桑那州之所以推出这样的一个法律，那是因为很多当地的民众有很多人认为非法移民的涌入呢给当地的社会造成了巨大的经济负担，比如医疗的负担、教育的负担，非法移民进来以后那要利用这个医疗资源，那么他们在美国生了孩子以后那么要接受教育，那么很多当地人就认为由于这些人的涌入那么就浪费了当地人的资源，使得当地人不能够更多的或者更好的更完整的享受到医疗或者教育。就好像布什总统同时奥巴马总统也说过了，我们这个国家的创立就是移民，移民创造了这个国家。当然那么亚利桑那州的确呢是有很长的这种这个越境的这么一个这个移民，那么毕竟呢像亚利桑那州呢跟墨西哥呢是紧邻的啊，那么同时另外的一个说法是你不能够谁愿意来就能进来，也不知道他们是谁，他们可能的确是这个罪犯。那么除了这个非法移民可能呢这个占用了一些教育啊医疗的这个资源，更多的呢可能呢是意味着更多的犯罪啊等等，也就是为什么亚利桑那州在这个方面用这么所谓大刀阔斧的这么一种这个办法来做这个事呢，的确是他的犯罪率呢正在增加，好像凤凰城。那么凤凰城这个现在除了这个墨西哥城之外那是全世界绑架案最多的一个这个城市，那么还有包括这种人的这个走私呀，这个毒品走私等等，这个也是一个反对意见的原因。我们再来接一个电话啊，江苏的潘先生，江苏潘先生你好。那这个占用了一些教育医疗的这个资源。江苏潘先生还在线上吗？很多的犯罪等等，也就是。江苏潘先生已经不在线上了啊，说到非法移民的问题，说到移民改革的问题，最近讨论的比较多的，特别是我们注意到在国会，一些共和党的议员希望美国或者认为美国应该修改美国宪法第14条修正案，这是在1868年国会通过的美国宪法第14条修正案。